上世纪90年代的公牛王朝，恐怕是一代球迷心中深刻的回忆。而球之神迈克尔·乔丹的重要性不言而喻，而乔丹身旁那个穿着33号球衣的男人斯科蒂·皮蓬同样也是公牛王朝中不可忽略的重要角色之一。他甚至因为其手上的六个戒指被称作是历史最佳二当家。不过作为迈克尔·乔丹背后的男人，不少人认为皮蓬同样具备着领导一支冠军球队的能力，只是乔丹的光环实在太过耀眼，掩盖了皮蓬的实力。两人携手作战时，这样的说法是否正确无从得证，但在公牛完成第一波三连冠后，迈克尔·乔丹由于父亲去世等原因宣布退役，28岁正值巅峰的皮蓬顺理成章成为了球队的领袖。那么皮蓬独自带队的表现究竟如何？1993-94 赛季，失去了乔丹的公牛引进了托尼·库科奇、史蒂夫·科尔、卢克·朗利等强援，成为了头号球星的皮蓬在个人数据方面并没有如想象中一样突飞猛进，场均拿下22分、8.7篮板、5.6助攻，投篮命中率为 49.1%， 和1991-92赛季拿下第二冠时的表现相差无几。公牛则以55胜27负的战绩排名东部第三晋级季后赛，看似还算不错，但这个战绩却创造了当时球队近五年内最差的常规赛战绩。到了季后赛，公牛首轮以3-0的总比分轻松淘汰了克利夫兰骑士。随后的东部半决赛中，尽管卫冕冠军在先失两场的情况下顽强地将总比分扳成了3-3平，但最终在抢七大战中仍然不敌尤因率领的尼克斯。止步东部半决赛最后一战中，皮蓬拼尽全力全场比赛摘下16个篮板，仍然无法挽救球队。在这七场系列赛中，皮蓬场均拿下 21.7 分、 7.7 篮板、 4.7 助攻，表现算不上出彩，甚至照比常规赛时期还略有下滑。皮蓬职业生涯最大的黑点也出现在了这一轮系列赛中，在第三场比赛最后 1.8 秒时，公牛队落后一分，但主帅菲尔·杰克逊布置的最后一投人选却并非皮蓬，而是库科奇。这样的决定也让身为球队当家的皮蓬大为不满，拒绝上场。最终的结果大家也都知道了，库科奇完成了那记经典的绝杀，而皮蓬拒绝出场的新闻也登上了各大媒体的头条。当然客观来讲，皮蓬的表现称不上差，甚至在那个赛季的 MVP 评选中还位居第三。作为一名可以用无私来形容的球星，皮蓬从来不会霸占大量球权与出手权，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即便乔丹已经不在队中，他的场均出手次数也仅仅比之前多了一次左右，但作为一支争冠球队的绝对核心，场均22+8的表现确实是远远不够的。在迈克尔·乔丹时隔近两个赛季重新复出回到球队后，皮蓬也回到了他熟悉的二当家角色，并与乔丹联手帮助公牛获得了第二个三连冠。也许斯科蒂·皮蓬称不上是个合格的总冠军领袖，但对于他和乔丹来说，拥有彼此作为队友真的是足够幸运了。